人生在世，吃喝二字啊！我是浪吃。今天晚上我们在亚洲最大的面市，可以看一下后边特别壮观。今天晚上我们专门来咸阳吃汇通面。在陕西这个碳水之都，竟然有一个夜市全部卖面，而且整个夜市卖的是同一种面。就算雨下的再大，吃面的人依然特别多。姐，咱这面是小碗多少钱？大碗多少钱？小碗8块，大碗9块。辣椒要不要？辣椒要。你敢相信这么大一个市场哦？有几十家全部都是卖同一种面，然后面条全部都是手工面。每一家面店都有好几个铁条，然后在这铁条里面把面拌匀。啊，在同一个市场里面卖这一种面，这个面真的是太美了，每家店老板都特别热情。这碗面真的是太香了啊！然后里边有豆腐臊子，有肉臊子，而且还有青菜。也不知道今天晚上能吃几碗。啊，最后大蒜都包好的，你直接拿着吃就行。没错。选多少看你哦，要大碗小碗都可以。这碗面其实没有多多啊，但是吃起来特别爽。然后咱们再找一家，然后刚才吃了一家，现在雨越来越大，然后咱们吃第二家，第二家是看着抖音过来的，可以看一下老板。然后这家面啊，大部分都是冲着老板娘来的。来，好，谢谢。看不太出这两家面有啥区别啊，就是感觉这家面的菜比上一家面的菜多啊，菜多。来一口。收款。我自己感觉哦，8块钱一碗这个面，这个肉给的确实多。汇通面的臊基本上都一样，豆腐、萝卜，还有咱们那个土豆块，然后配点青菜，还有咱们的肉臊子。但是每一家都卖这种面，但是每一家的特色又有一点略微的不同。然后今天晚上跟我一块来的王能吃啊，他们今天吃了3碗面，还吃了2个馍，一个肉夹馍，一个孜然夹馍。我觉得这个饭量真的是无敌了。赶紧吃吧，第2碗嘛。我2碗都吃完了，再吃1碗。说不定吃面是不是这样吃？这里面装1斤水，进不进去？哥，这面好吃不好吃吗？好吃。变美了。陕西的话是，甜的美的很。